Hello，大家好，我是财经妹，这里是财经妹的频道。今天早上起床发现喉咙有点痛痛的，台北最近一下冷一下热的，所以我就带了一个之前朋友送我的这个维他命 C 的粉，打算在公司里面泡来喝，然后也泡了热茶给自己暖一暖胃，让自己补充一些维他命，看看能不能够让我的喉咙不再痛，然后不要发展成真正的感冒。这时候就是我今天一整天的开始啦。中午我一样是吃了肉包，但是又跟同事一起出门了。出门看到这个饮料店，客户虐我千百遍，我待客户如初恋，这些写得太好了，这些春联。然后一样是相当忙碌的一整天，下午开会开到了6点又接着开一个会，开到了8、9点。晚餐同事问我说要吃什么的时候，我们点了 Uber E 的外卖，他就说他提议吃这个排骨蛋炒饭。但是这个排骨蛋炒饭其实我也不知道他是哪一家的，然后他问我说要什么口味呢，我就跟他讲说帮我把那家店里面最贵的点起来就是了。所以就得到了一整份很扎实很满的这个排骨蛋炒饭。排骨是有一点油腻，但是还算蛮嫩的，而且它的那个炸法不是裹面皮的炸法，然后它的蛋炒饭真的超级好吃。我怀疑他用的是鸭蛋，因为它的那个蛋黄吃起来不一样，我平常是没有办法吃这样子一整份的餐点的。所以呢，那天因为开完会已经9点多9点半了，然后就赶快很潦草的拿出来吃，然后饥肠辘辘了，就是狼吞虎咽，已经顾不得说我的胃是没有办法承载这么多的食物，然后也没有想到说是可以分一半带回家吃。总之那天就是一直往肚子里面塞东西，然后饱到快要吐，我赶快去厕所里面把裤袜脱掉，因为那个裤袜就会压迫到我的胃，然后非常不舒服。回到家好像吃了4、5颗胃药才让它慢慢的就是消化下去。The next day， 然后那天回到家实在是太累了，所以我还是点了外卖，点了4杯奶茶，然后第2单免运，所以又点了一些甜点。隔天早上我就带着这个甜点去吃了，据说是陈酒蛤蜊露还是琴酒蛤蜊露的样子。总之我非常喜欢吃可丽露，之前全家的那一款可丽露也非常好吃，才40几块钱，不过我常常忍住了。这次呢，这一个可丽露它也是外面很焦脆，然后里面呢湿软绵密，然后它有插一个酒，但是美中不足的地方就是说它应该要把那个挤压瓶把里面的酒挤压进去，让它渗透到整个可丽露的里面的面皮里。结果可能是因为它是冷冻库出厂的，所以我挤压完之后，它就直接从那个可丽露的屁股喷出那个酒了，我吓了一大跳。所以我后来采取的方式是直接把那个酒挤压瓶放到我的嘴巴里面，直接喝酒，喝完酒之后再一口一口的吃这个可丽露。然后吃完可丽露呢，一边吃一边准备今天要开会的内容。我们今天突然之间就塞进来了一个下午的会议，然后下午的会议因为我现在已经是企划的角色了，所以被炮轰。 later， 然后我们从客户的窗户外面呢就看到了很漂亮的这种日式建筑。下午被炮轰到4、5点的时候，我们的客户呢他约了我们大家，因为他觉得大家从过年前到现在一路走来都非常的辛苦，约我们大家一起去吃这个居酒屋。这一家叫 Oh My God 的居酒屋是我们的顾问，他有一天经过这个市民大道，他就看到了 Oh My God， 他觉得很适合我们整个团队，所以就订了这间居酒屋当做是我们的一个春酒吧。而且我发现我们来的这个是 Oh My God 2店，它的1店就在正对面的地方。然后同事说其实这一条路上Oh My God 好像就开了蛮多家店的，然后我就进去里面，我还蛮喜欢他们的装潢，还有许多名人的签名。他们的冷藏柜有鲑鱼、旗鱼、尾鱼、干贝、甜虾，认不出来的比目旗鱼，然后还有鳗鱼、海胆大人跟鲑鱼子，然后也看到他们正在用炭火烧他们的那个串烧。还有一面墙呢，上面全部都是大家用立可拍出来的一些留恋的景色。当天因为是星期五，我们没有赶上他的淑女之夜，不然就会有299的啤酒喝到饱。然后这边呢也有很多名人啊，还有周刊媒体来采访签名。我们这次定位定的是包厢，然后这家店里面也有其他的桌椅，看起来用餐环境是很舒适哦。第一道上来，店员就帮我们介绍有黑尾鱼、旗鱼、鲤鱼，还有生鱼片那个鲑鱼，我最喜欢的生鱼片鲑鱼，然后居然点了薯条，还有炸杏鲍菇，还有2盘这个龙须菜，接下来是节瓜，这些都是我超爱吃的东西。然后这个是明太子焗烤马铃薯，这个马铃薯也是有口感的，然后加上它的明太子跟它的起司真的是非常好吃。我挖了一坨马铃薯来吃。再来这一道是小卷的饭，然后金沙炸小卷，然后它的那个椒也很好吃。这个是天使红虾手卷，非常好吃哦，因为我后来吃了一个。然后接下来还有附味噌汤，这个汤喝起来真的是层次感很够。然后有人点了这个明太子的玉子烧，里面的东西还会有一点湿湿润润的。海胆大人手卷我有获得一个。然后这个是一堆烤串的拼盘，详细我也忘记什么是什么了，我对这个烤串比较没有兴趣。我是主攻生鱼片还有海胆大人的，就是在日料店里面，因为吃这个熟的烤串，它有的时候一些辛香料容易让我不好消化。接下来这个应该是9层塔蛤蟆，然后还有鳗鱼握寿司。我得到的这个海胆大人握寿司，海胆超级新鲜，然后这些串烧有猪肉、牛肉、鸡肉的
然后很丰盛吧。后来我又得到了天使红虾握寿司，其实吃的超级饱，因为饭量十足。这个好像是比目鱼鳍的握寿司吧，然后又点了一个鳗鱼的玉子烧。然后在场我们有一个日本人同事，他就教大家怎么样子来吃日本料理。这个握寿司拼盘一上来的时候，大家就是台式的这种用筷子去夹，然后有可能是米饭的部分沾到了酱油。那我旁边的日本人同事就教大家怎么做。首先就是要先把这个握寿司90度的翻倒之后，用筷子把它夹起来，这样你就可以再转90度就可以沾酱油了。鲑鱼卵炒饭，后来同事直接分装成小碗给大家使用。其实这时候我已经饱到快吐了，但是还是有很多菜色。大家有发现我吃的其实还蛮多的吗？因为每一样我都想要吃吃看。然后接下来上了炒高丽菜，然后还有牛肉的这个串烧。我其实全部里面串烧是吃最少的。然后我光是吃生鱼片还有他附的白饭，我其实已经饱到真的快要吐了，饱到爆炸。但是我就想说，之前这么辛苦加这么多次班，然后客户请吃饭这种免费的，我一定要全部吃到。我就是一个大省的心态，所以我就吃了蛮多东西。就像以前在美术馆的时候，我们常常有这种聚餐的时间，因为很多人他可能聚餐的时候都会不知道该不该动手，可能长辈先动手啊，或者是客户先动手啊，或者是职位高的人先开吃等等的。但是我后来就练就了一身功夫，就是我也不陪大家聊天，我就是吃我的，然后我想吃多少就吃多少，在那边我就是一个专门吃东西的工具。因为如果还要再去陪聊天啊应酬的话，那个其实就是非常疲惫了。然后既然这一个饭桌上是有大人在场的，那么小朋友就是只顾着吃就好了。以前我们开幕式晚的餐叙啊，就会请我们美术馆的馆长啊，还有展览组的组长等等的一起来跟艺术家吃饭。所以每3个月吃一次，然后我有10年的美术馆生涯嘛，就造就了我这样子不顾大家有没有开动，或者是不管他是不是最后一个，我都不尴尬，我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所以我就全部把它塞到我的肚子里面去了。最后的甜点出乎我意料的是这种炼乳花生粉加黑糖的炸丸子，另外还有炸这个地瓜球，这地瓜球里面是有包馅的，然后还有银耳汤。我后来才发现原来隔天就是元宵节了，所以也许是因为这个样子才准备了这些甜点吧。那当然还有一道我没有拍到的是有点像小时候古早味大家吃的冰淇淋，现在在许多观光酒厂是还有在卖的。后来我们去结账的时候，感谢客户，感谢业主，据说这一顿吃了快2万块，我们总共大概是10个人不到，对，然后做了包厢。最后他们的结账柜台还有看到一面很多人签名的墙，然后也有可爱的公仔，想起之前跟妹妹去逛公仔店的时候看到的那些盲盒跟公仔，居然在这边也被我遇到了呢。那么这就是这一次的心得啦，因为最近一直很忙，所以不太有时间可以拍个人的一些分享，还有上班的一些情况，比较多都是把吃饭的时候记录下来，还有如果看到美好的景色就记录下来，希望大家会喜欢咯。我是财经妹，这里是财经妹的频道，我们下次见啦，拜拜。嘿，人类，请问你想干嘛？给我吃小点心。你为什么坐得离我这么靠近？我在看韩剧耶。这样你才会看到我。好，握手。赏你一只猫好吧，握手。还要再握手吗？没有很想。好，再换一次。好吧，握手。可以了吗？看来你真是不了解我。这样子就可以了是吗？好的，谢谢你，下次见咯。今天先这样放过你，之后我再来盯紧你。Later， 冷却时间结束，我又来了。这位哥们，你不可以再这样子的好吗？谁说的？哪里有规定？不是，我现在是要拍照留下记录，就是你在打断我的休闲活动，我在看韩剧，然后你硬是塞在我跟荧幕的中间，然后韩剧有什么好看？有比我这只猫好看你现在吗？不敢看镜头，对不对？你这是什么眼神？猫借血轮眼。我是不是有用早餐给你吃了？说话有，吗？有吃饱了吗？你觉得我的表情像是很满意吗？那你现在想干嘛？想握手吗？不，来握手。要从小技不足挂很齿。棒！好的，别再说了，我害羞了。不要靠近！干嘛？不能蹭你吗？小气。我们还是保持一些恰当的距离，因为你知道怎么样吗？我不想知道原因，我只要饼干。人类与猫授受不亲，请不要。好，可以离开，请离席，谢谢你的大驾光临，拜拜。